Hello， 大家好。大葱羹是个宝，千万不要把它当垃圾扔掉了。把它放到锅里面煮一煮，出锅解决了很多家庭的烦恼，真的是太实用了。一圈三连求关注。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农村的传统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，我们准备2节大葱羹，把它呢放到盆子中，再加入清水。把大葱羹在水中给它浸泡20分钟，软化一下大葱羹上面的泥土，这样呢我们好清洗。经过20分钟的浸泡，大葱羹上面的泥土全部融化掉，简单的给它揉搓2下，然后呢捞出来，再用流水给它清洗一遍。清洗干净的大葱羹，我们把它放到砂锅中，再加入1小勺的食盐，加入清水，最后盖上盖子，开火，先把它煮开。煮开以后，把它转成小火，然后在砂锅里边给它熬煮20分钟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砂锅盖，把它们舀到一个杯子中，这样我们的葱羹水就熬好了。入冬以后啊，天气非常的干燥，尤其家里边有小孩的，经常会咱们呢可以给他们喝一些葱羹水，非常的有效果。这个方法呢在农村已经用了很久，到现在呢还一直用着，非常的有效。这个葱羹呢大家不要吃，喝完里面的水了以后啊，咱们把葱羹给它捞出来，还能继续熬制2到3次。今天葱羹水的这个方法就分享给大家了，如果你喜欢就收藏起来吧，说不定哪天就用到了哦。今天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